拍这边好了。这边都是感觉是工厂，对，全部拍好了。为什么这里都没有军舰？这感觉像一家商店。啊，为什么这里都没有军舰？这也不是军港啊。我们在神户的时候，那边有那个三菱重工在盖那个潜水艇，所以我们那边可以看到潜水艇。哦，我们这里看不到，这里有三菱啊。它的三菱仓库没看到啊。OK， 那个我不要讲话了。这是类似那种很多大的船啊，它就是顶它，让它可以让大船前后左右的移动。它叫什么船忘记了，叫拖船嘛。这种马力很大，但它很慢。他们拖重的船。啊，没有可以啊。哎，开。这边还有一艘。可是刚才外面可能有大的船进来，而且帮忙。哎，那个我看这地方在下雨哎。真的。这种天气可能会变下雪哦，晚上已经0度了。哦，明天早上起来不会。听说我这边吹。乌来有下雪，这一次就上次我们那个霸王节我们不是在太平山吗？乌来下雪，今天听说好像乌来又下雪。真的假的？听说我那个我12月15号下午去过来，这样。哎1月15号。跟他挥手哎，耶，我们一人跟他挥手。哎呦，我们等下会下雪。哎，发生什么事情？坏掉了。发生什么事情？今天摔到，所以它不是，我刚按那个钮，它整个。因为按照关机键。等一下。没有，因为我戴手套。我戴手套的方式，它没办法那个。让太多的地方没有。这样，发生什么事情？
应该是天线那一种。好像已经转这么多，我就觉得加它这个回转，不然就会撞到石头。16時00分から最終便18時00分まで毎時00分からお帰りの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時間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你看，真的下雨，真的下雨。在绿场お泊まりください。这里感觉应该那个应该会下雪啊。对啊。没错，既然我们没办法去宇宙塔，我们就来看宇宙塔的顶端吧。下雪吗？哎，对，下雪嘞！下雪了，等一下，这是雪，真的！我看他们说什么，真的是雪！下雪了！那个，我们遇到下雪在船上。为什么要下雪？什么鬼啊？有啊，还有吗？谢谢而已。一下下而已，下个几根毛而已。这样，所以那边应该是下雪。宇宙塔那边可能下雪。不用追了啦。哎，风往这边吹过，它往上就会过来的啦。明天应该会下雪哦。哎呦，没有，只有礼拜三会最冷，所以明天我们可能会遇到下雪。对，这是雪。这是雪。各位同学，有没有下雪？下雪了！有没有下雪了？下雪了！ Michael，我们在这遇到雪了！雪！下雪了！这里船长表示，不要动，不要靠太近。在我们这地方下雪很正常的，年轻人。我要扎雪，我要那个雪。我头上有雪吗？没有，他没有弄。有的话，我会收集得到。好了，今天晚上云过来就下了。因为那边在下雨啊，所以那边下雪啦！那边看起来是下雪哦。那是下雪啊！最远的那个地方全部都是下雪。这里都在下雪，那边就在下雪啊。那边应该下超多的。那应该可能比水上面都是雪，会不会 OK， 哎，就没了。一阵一阵的。好了，反正晚上。